春风675三缸发动机拆机视频来了。这台机器呢是在鄂尔多斯下过赛道的，然后呢在我手里又跑了接近1000公里。先来看一下外观，外观呢跟自家的450SR 的发动机长得非常像，因为是模块化设计，所以呢这里面有些配件跟450的发动机都是通用的。称一下它的重量，因为春风说过它的发动机是54公斤，上称56.5公斤，里面的机油还没放，机油去掉3公斤，等于重量是53.5公斤。三缸机能做到这个重量确实不错。哦，对了，看来以后要加一个发动机的冲正环节。好，来看一下它的离合，离合用的是日本富士的离合，大家看一下曲轴小链齿这里是不是跟自家的450长一个样？下方这个黑色的小导板又跟自家的250SR 的发动机一样。拆的这台车呢是鄂尔多斯12号车的发动机，来看一下下过赛道的离合片，几乎没变样，没看见有磨损。然后这个离合片不单卖的问题呢，我也问了一下我这边的供货商，是由于是新车，然后春风还没给离合片定价，以后会有单卖的。离合片也是富士的纸基离合片，离合片的片数呢是木片7片，铁片6片。另外，本人主业是维修，所以说秉着为大家服务的原则啊，我对比了20多台车的离合片，终于让我发现这跟钱江的肖650的离合片是一样的，然后钱江肖650的离合片也是日本富士的，平替啊，就冲这个，大家给咱点个赞吧。你们也不怕买不到离合片了，哪怕就是春风不卖，你去买肖650的行不？好了，看一下轴承，春风对轴承一直是比较舍得的，用的是日本进口的 NTN 轴承，然后是 TMB 系列的长寿命轴承。TMB 不是天马啊，这个3个字代表的是 NTN 的长寿命轴承。像春风的400啊、650啊、450啊、250啊，都是用 NTN 的轴承，所以春风用这个轴承也是在意料之中，毕竟一直也是这么用的。由于春风的450表现比较优秀，所以很多人对这个675都是比较期待的。我曾经也等过675文开，但是你看现在还没发布，所以我也等不及了。但是发动机我跟大家一样，也都非常好奇，要不是我胳膊伤了，这个拆机我早就拆了。我这是复查以后就赶紧把这个发动机给拆了。这个呢是油压胀紧器，跟春风的450一样。油压胀紧器的好处呢，就是对齿龟链的寿命是有帮助的。缺点呢，缸头会滴滴答答响，是这玩意响，不是气门响啊，叫有得有失吧。春风的450、春风的500、春风的675都会遇到这种现象，所以大家也不用紧张。凸轮轴压盖只有点使用痕迹，没啥磨损。看一下凸轮轴，凸轮轴是铸铁的，但是肉眼无法分辨出是冷基铸铁还是球膜铸铁，反正就是这俩之一。要是给上个合金钢的凸轮，这个机器的上限是不是还能再往上提一提呢？对了，刚刚也忘记展示一下了，这凸轮轴几乎也是没磨损，这台机器就是没磨合，直接上赛道啊。凸轮轴状态的话，大家可以倒回去看一下，几乎看不见磨损。所以那些不喜欢磨合的车主，他们看了应该心里会比较舒服。好，看一下它的气门，春风用的是钴合金气门，在国产里面也算是好气门了。来看看缸，用的是电镀陶瓷气缸，春风的双缸、3缸、4缸用的都是陶瓷气缸。这个已经算春风的标配了。好了，拔下来给大家看看，不磨合加上跑赛道，油门拉到底的陶瓷气缸，拆出来能是个什么样？来，大家看漂不漂亮？航模纹是清晰可见，除了上面的积碳，大家看是不是跟没用过一样，锃亮？所以不管怎么说，还是陶瓷缸好，不然的话，那些大贸的性能车，为啥都用陶瓷缸呢？再来看看这个活塞，大家看一下活塞的涂层啊，咱同行们都知道啊，活塞的涂层是最先挨磨的。但是你们看看这个涂层几乎没变样，几乎没有使用痕迹啊！把活塞给拿出来看一下，用的是正挺的锻造活塞，裙部是刷的石墨，顶部呢是微弧氧化工艺处理。这个活塞跟春风450的活塞可以通用，应该说是一样的，只是顶部多了微弧氧化工艺。看一下活塞环，活塞环用的是安庆的 PVD 工艺的活塞环，我活塞就拆了一个了，我省点事儿，因为拆解完还要再装回去还给春风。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有个管子，这管子上面呢是有洞的，这个小洞呢就是给活塞和缸喷机油的，用来降温和润滑。我之前看过它的箱体的模具啊，我心想这边3个洞是干啥的呢？搞了半天是装这玩意儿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曲轴箱口啊，缸与缸之间没有间隔，完全是个开放式的。450SR 的发动机也是，看来春风说是模块化设计，也确实不为过。好，再拆左侧，这左侧是不是又跟自家的450SR 左侧长得很像？只是把水泵给移过来了。这个水泵的驱动方式是由平衡轴驱动的，这个水泵盖跟450SR 也是长得很像哦。所以就算这台机器不跟你说是春风的，只要你见过春风450，你肯定能想到是春风家的发动机。这个齿轮就是用来驱动水泵的，在平衡轴上。
这个车我的骑行感受呢，因为我驾驶水平有限，我就简单聊两句。我认为这个车不适合新手。最简单的，哪怕你坐姿不对，你开起来都会跟找不到感觉似的。一旦坐姿对了，感觉就来了。这个车坐姿是很战斗的，就不说别的，就这个坐姿都不是为新手设计的，我是这么认为的。机油滤网上面写着 OHTV 啊 ，CCTV 没干过 OHTV 吗？这一圈螺丝打下来，咱们就可以分箱了。先来看看曲轴瓦，看一下没磨合的瓦片，没有磨损。看光泽的话，曲轴瓦用的是铝基瓦，看来冲锋是728大杠上98，该省省该花花。搞修理的同行都知道，曲轴瓦基本上不坏。瓦片用的是祥生贝克的，曲轴瓦的工作环境啊没有连杆瓦那么恶劣，所以说对曲轴瓦的要求是不高的。当然肯定是同级瓦更好，但是你看冲锋450用的是铝基瓦，它的曲轴瓦有几个坏的？基本上没有。好，看一下它的平衡轴，平衡轴是锻造的。其实这玩意没啥好看的啊。春风的450是2根平衡轴，这个3缸呢就这1根。好了，拆掉它的连杆，关心啊连杆瓦，因为平时咱们说拉瓦拉的基本都是连杆瓦，曲轴瓦一般要不是机油问题或者缺机油，基本上都没事儿。连杆瓦呢，先看一下品牌，用的是祥生贝克的铜基瓦，我用刀片刮了一点，能看到铜啊，刮大点也不影响这个车的使用，反正又不是我的车。连杆用的是杖段式连杆。好，看一下曲轴，曲轴呢用的是我们江苏刚阳的曲轴。看一下石龟链，石龟链用的是日本的 DRD 石龟链。再来细看一下这个曲轴，这个是一体式合金钢锻造曲轴，扭断式工艺，低惯量的设计。之前有网传675这个曲轴是1:1抄的 MT-09的曲轴，还有人质疑我为什么不说，因为我还没拆到呢。这样大家来看的话，它并没有1:1抄 MT-09的曲轴，但是呢，中间这俩曲柄确实跟 MT-09的中间俩曲柄很像，所以说春风也只是中间这俩曲柄对 MT-09有借鉴，其他地方还是不一样的。这个曲轴夹角呢是120度，好，曲轴用的不错。再拆掉副轴，再看一下副轴的轴承，用的也是日本的 NTN 的。好了，这就等于拆完了。这个机器呢，确实可以说是春风自研的发动机，以450的发动机为蓝本，模块化设计的一台3缸发动机。用料方面呢，确实不错。拆完以后啊，感觉这个机器的动力不止95匹。春风应该是为了稳定性，总体用料确实不错。曲轴啊、连杆啊、活塞啊、陶瓷气缸啊、扭断式合金钢锻造曲轴啊、钴合金气门都给用上了。在发动机用料这块，春风倒是挺舍得。曲轴瓦和平衡轴瓦抠搜了点，但是完全够大家用了。这个后期等市场反馈就知道了啊。哦，对了，675这个气门弹簧用的也是扁线的气门弹簧，跟450 SR 是一样的。其实这个弹簧撑个13000转速没问题，感觉春风还是为了稳定性，然后做的保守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得把它给装回去，要整车还原，然后还给春风。